各位观众，这里是位于北京国家会议中心的一带一路国际合作高峰论坛开幕式的现场。5月14号上午，国家主席习近平出席开幕式，并发表题为携手推进一带一路建设的主旨演讲。他强调，要坚持以和平、合作、开放、包容、互学互鉴、互利共赢为核心的丝路精神，携手推动一带一路建设行稳致远，将一带一路建设成为和平之路、繁荣之路、开放之路、创新之路、文明之路，迈向更加美好的明天。国务院副总理张高丽主持开幕式。上午9时，习近平在热烈的掌声中步入会场。张高丽宣布“一带一路”国际合作高峰论坛开幕。习近平走上主席台发表演讲。古丝绸之路打开了各国友好交往的新窗口，书写了人类发展进步的新篇章，积淀了以和平合作、开放包容、互学互鉴、互利共赢为核心的丝路精神，这是人类文明的宝贵遗产。习近平强调，人类社会正处在一个大发展、大变革、大调整时代，世界多极化、经济全球化、社会信息化、文化多样化深入发展，和平发展的大势依然强劲，变革创新的步伐继续向前。同时，和平赤字、发展赤字、治理赤字是摆在全人类面前的严峻挑战。2013年，我在哈萨克斯坦和印度尼西亚提出共建丝绸之路经济带和21世纪海上丝绸之路及“一带一路”倡议。4年来，全球100多个国家和国际组织积极支持和参与“一带一路”建设。联合国大会、联合国安理会等重要决议也纳入“一带一路”建设内容。“一带一路”建设逐渐从理念转化为行动，从愿景转变为现实，建设成果丰硕。一是政策沟通不断深化，“一带一路”建设旨在实现战略对接、优势互补。我们同有关国家协调政策对接规划，同40多个国家和国际组织签署了合作协议，同30多个国家开展机制化产能合作。二是设施联通不断加强，目前以中巴、中蒙俄、新亚欧大陆桥等经济走廊为引领，以陆海空通道和信息高速路为骨架，以铁路、港口、管网等重大工程为依托，一个复合型的基础设施网络正在形成。三是贸易畅通不断提升，2014年至2016年，中国同“一带一路”沿线国家贸易总额超过3万亿美元，中国对“一带一路”沿线国家投资累计超过500亿美元，中国企业已经在20多个国家建设56个经贸合作区，为有关国家创造近11亿美元税收和18万个就业岗位。四是资金融通不断扩大，中国同参与国和组织开展了多种形式的金融合作，这些新型金融机制同世界银行等传统多边金融机构各有侧重、互为补充，形成层次清晰、初具规模的“一带一路”金融合作网络。五是民心相通不断促进，参与国开展智力丝绸之路、健康丝绸之路等建设，在科学、教育、文化、卫生、民间交往等各领域广泛开展合作。一带一路倡议顺应时代潮流，适应发展规律，符合各国人民利益，具有广阔前景。我们要乘胜而上，顺势而为，推动“一带一路”建设行稳致远，迈向更加美好的未来。习近平指出，第一，
将一带一路建成和平之路。要构建以合作共赢为核心的新型国际关系，打造对话不对抗、结伴不结盟的伙伴关系。各国应该尊重彼此主权、尊严、领土完整，尊重彼此发展道路和社会制度，尊重彼此核心利益和重大关切。要树立共同、综合、合作、可持续的安全观，营造共建共享的安全格局。第二，将一带一路建成繁荣之路。推进一带一路建设，要聚焦发展这个根本性问题，释放各国发展潜力，实现经济大融合、发展大联动、成果大共享。要深入开展产业合作，要建立稳定、可持续、风险可控的金融保障体系，创新投资和融资模式。要着力推动陆上、海上、天上、网上四位一体的联通，扎实推进六大经济走廊建设，建设全球能源互联网，完善跨区域物流网建设。要促进政策、规则、标准三位一体的联通。第三，将一带一路建成开放之路。要打造开放型合作平台，维护和发展开放型世界经济，共同创造有利于开放发展的环境，推动构建公正、合理、透明的国际经贸投资规则体系。要维护多边贸易体制，推动自由贸易区建设，促进贸易和投资自由化、便利化，着力解决发展失衡、治理困境、数字鸿沟、分配差距等问题，建设开放、包容、普惠、平衡、共赢的经济全球化。第四，将一带一路建成创新之路。要坚持创新驱动发展，建设21世纪的数字丝绸之路。要促进科技同产业、科技同金融深度融合，为互联网时代的各国青年打造创业空间、创业工厂。要践行绿色发展新理念，共同实现2030年可持续发展目标。第五，将一带一路建成文明之路。要以文明交流超越文明隔阂，文明互鉴超越文明冲突，文明共存超越文明优越，推动各国相互理解、相互尊重、相互信任。要建立多层次人文合作机制，推动教育合作，发挥智库作用，推动文化、体育、卫生、务实合作，用好历史文化遗产，密切各领域往来。要加强国际反腐合作，让一带一路成为廉洁之路。习近平强调，中国发展正站在新的起点上，中国将深入贯彻创新、协调、绿色、开放、共享的发展理念，为一带一路注入强大动力，为世界发展带来新的机遇。中国愿在和平共处五项原则基础上，发展同所有一带一路建设参与国的友好合作，愿同世界各国分享发展经验，开创合作共赢新模式，建设和谐共存大家庭。将推动已达成协议的务实合作项目早日启动，早见成效。将加大资金支持，向丝路基金新增资金1000亿元人民币，鼓励金融机构开展人民币海外基金业务，规模预计为3000亿元人民币。同亚洲基础设施投资银行、金砖国家新开发银行、世界银行等其他多边开发机构合作支持一带一路项目。将积极同参与国发展互利共赢的经贸伙伴关系，建设一带一路自由贸易网络。中国将从2018年起举办中国国际进口博览会，愿同各国加强创新合作，启动一带一路科技创新行动计划，开展科技人文交流、共建联合实验室、科技园区合作、技术转移四项行动，帮助参与一带一路建设的发展中国家和国际组织建设更多民生项目。将设立一带一路国际合作高峰论坛后续联络机制，成立财经发展研究中心、促进中心，合作设立多边开发融资合作中心、能力建设中心，打造人文合作新平台。习近平最后指出，一带一路建设植根于丝绸之路的历史土壤，重点面向亚欧非大陆，同时向所有朋友开放。一带一路建设
将由大家共同商量，一带一路建设成果将由大家共同分享。一带一路建设是伟大的事业，需要伟大的实践，让我们一步一个脚印推进实施，一点一滴抓出成果，造福世界，造福人民。俄罗斯总统普京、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也在开幕式上致辞。马凯、王沪宁、刘延东、刘奇宝、汪洋、孟建柱、栗战书、郭金龙、杨晶、王晨、杨洁篪、郭声琨、王勇、万刚、周小川、梁振英等出席开幕式。一带一路国际合作高峰论坛是中国首创举办的一带一路建设框架内层级最高、规模最大的国际会议，主题是加强国际合作，共建一带一路，实现共赢发展。由开幕式、领导人圆桌峰会、高级别会议三部分组成，包括29位外国元首和政府首脑在内的来自130多个国家和70多个国际组织约1500名代表出席此次高峰论坛。